下海南过来弄的第7天，文昌盐焗鸡，香辣肥肠。哎呀，来一个。今天外面是一个大太阳，但是早上起来这个风还是有点凉的，给这个防晒正好。给娃熬点粥，剩饭。不来了。哇，芥菜丝，家乡的味道。瞅一下葫芦小朋友，小朋友跟他妈妈在哪里？瞅见没有呀？上午来了一个郑州带娃的宝妈来找小启神玩，他们是在文昌高龙湾那边居住的，一大早就坐公交车过来了，大老远的带了文昌鸡还有肥肠，都瞅不见，走吧。我跟小狗子刚吃完饭，咱们得找一下，把东西还给人家。找你们呢，我们说把这吃的给你们，我们再去。你快点拿着，俺得走嘞！你快点，我拿个大饼。我真不要，你不要啰嗦，真不要。青兰菜市场挨住青兰码头位，还挨着一个这边菜市场，然后再往前走码头，码头有个专门卖海鲜的，买了海鲜你可以去让人家给你做大排档，可以让你做。早上几点去？早上就7、8点，9点的时候去，因为太晚它好像又收啊。青兰菜市场可以。太早俺俩起不来，我先把快递发过去以后。等我回来呀，咱坐这随便吃点，再走呗。吃点下午搁这玩，孩子一块玩，好吧？那走，那去吧，去吧。你别跑。你值得拥有世间所有的美好，你值得被清晨的一缕光照耀。西红柿咋卖呀？西红柿9块。9块。青菜咋卖3块。好，要2颗生菜啊。2块钱。好的。甘蔗咋卖？1块1块10啊。老板，这是咋分的呀？哪是几块的？这个10块，这个11，那个12。好，俺们就要这个10块的。我都放这啊。你拿着，叫妈妈挑点窝根。10块钱3斤。10块的。好的。小西红柿咋卖呀？5块。这个6块。26点。好，转过来。来镇上取个快递。3777。他们这边的快递不用签字。选取小包裹。2只耳朵竖起来。爱吃萝卜和青菜。刚把快递取了，买了一个电棒，这个是带开关的，等一会儿给它固定到咱们的车上。我喝胶水。好的，还买了一个带 USB 插孔的插座，一会儿也给它安装上，给它固定到顶上吧，大概这个位置，随便整一下吧。这亮度也不知道行不行，晚上才能看效果。烧点开水，2包米粉。宝贝。我们回来后，郑州的宝妈带娃就回去了，于是小狗子就哭了。起我。戳点蒜，简单给孩子炒个米粉。赶紧联系郑州的宝妈带娃过来一起整个饭吧。大蒜、小葱、米粉、鸡精、盐巴。这是文昌鸡还是盐焗鸡？文昌盐焗鸡。文昌的特色，文昌盐焗鸡，郑州的老乡。别看我不要出去。俺们的老乡老不好意思了。咱们最爱的肥肠，肥肠加口蒜，那个味道太香了。我整点蒜吧，你吃蒜不吃？我不吃，你吃吧。你来个洋葱吧。好，来吧。妈妈，我吃饱了。去玩吧。好久没有吃过肥肠了。简单改了一下。就是加了个床是吧？我喝了快饱，我已经喝完了。一把粉吃一半。不要了不要了。俺吃了个饼，给家吃可多。俺们的老乡过来了，啥也没吃，就整了这个馕，走一个。大肠焖黄豆，黄豆特别的面，太香了。来点炒粉，今天就炒了一把细粉。有朋友就推荐说他们这边的生意果很好吃，很有西红柿的味道。盐焗鸡的蘸汁儿，蘸一下。他们这边的鸡肉还是很有特色的，吃起来特别的滑嫩。跟咱们那边完全不一样。再来一个野山椒酱，哎呀，除了辣没毛病。
海南这边的肉它就讲究一个鲜嫩，这个度是刚刚好的。有段时间我们居然吃到了里面是红红的那种血丝的那种，只好让老板又回了一次锅。哎呀，刚才那个小皮倒到这里面了。来一个，收拾一下，给俺们的老乡去沙滩上带娃啦。生来不同，也笑着做梦，先要做不被定义的风。一起来。